说好来游泳的呢，结果看到院子里面的各种瓜瓜果果，醉了。我们直接是鬼子进村呐！哇哦，大冬瓜！哇，好大呀！觉得每一个都很大，太大了。阳光穿过窗帘，你可以给它放快一点，你要。心情如水，那我来剪，水如流草，我来剪，怎么要硬？绿色生活温暖包裹，拍个照吧，收获喽。Smile， 好多的西瓜，你们说我摘哪一个呢？猜一下。可以。这个可以吗？啊，可以可以，好看漂亮。啊，好漂亮，放在篮子里。哇哇，太漂亮了。哎，好好好。火人间瑰宝。世外桃源的生活。你看他这个红色的裙子和你的白色的和狗在一起，太幸福了。剪那个，剪那个。Amy， 你要哪个面包？小一点的。摘熟了。现在天气冷，在超市里买的那种黑的，没呼吸清新，感受宁静。是这样的。绿色生活爱家人，绿色生活人间瑰宝。你看他们三个好和谐呀！这边我带你看一下我的绿水油油。好。事事如意，你看那个是熟了的，嗯，没关系啊，好，很好看，哇！这就是美国乡村生活，幸福快乐，有瓜有果，有朋友，还有狗狗。你看我的狗来追你了。